哇，真的是让我们感到热情满满、活力四射。这一次呢，我们要邀请到我们美丽动人的歌手，声音非常非常好听的黄小希，小希来到我们的舞台，为大家带来精彩的歌曲演出，欢迎。Hello，Hello。有，所以我要打算延续这样子的热情。没有错。我要飞。